那年2009年4月22日，我高2，看着新闻不断的重播，我的眼泪止不住的滑落，吃不下也睡不着。于是周末我们更改了行程，改去花莲慈济医院见到我的偶像，看到虽然疲惫但还是硬撑着的团长，我揪在那的心像滚雪球那样越滚越大颗。虽然团长的儿子子权还在加护病房，且医生也给了3次病危通知单，但是团长以乐观的态度感染其他人，要我们跟他一样坚强。事情总会有雨过天晴的时候。当天是眷顾好人的，几天后团长的儿子子权转到了普通病房。等到痊愈之后，圣丘戏剧团为了感恩医护团队与志工的用心，特别编排了保健新生活折子戏，于去年2001年在慈济医院演出，以幽默诙谐的方式提醒民众健康检查提早开始。一路走来，遇到许多阻挠，走来的道路也崎岖不平，但是凭着团里大大小小坚强的毅力，以及团长乐观的态度，让圣丘戏剧团时时充满笑声，更时时充满战斗力。也因为有一群庞大的粉丝团支持着圣丘戏剧团，所以他们越挫越勇，越走越远。这就是我所认识的圣丘戏剧团。若是想要知道他们的最新消息，请在奇摩部落格搜寻明华园新之团圣丘戏剧团，这样就可以看到每个月最新的演出讯息哦。最后一个好消息分享给大家，就是这个月底，也就是4月29号星期五，圣丘戏剧团在台北大龙洞保安宫公演，希望有兴趣的听众朋友们可以到戏棚下给他们支持与鼓励哦。当然，小戴身为忠实的粉丝也会到台下看戏，届时希望你们也可以出现哦。各位亲爱的听众朋友，时间已经到了节目的尾声，下周小戴跟你们在空中相会，谢谢各位的收听。最后献上一曲圣丘戏剧团的团歌《美丽的歌声》。你的歌声，唱予大家听，精彩表演，播予大家看。礼券期待减算苦声，大家紧来看，不管风雨里头大，艰苦也着行。唱歌人客比群龙舞，认真搁打拼，辛苦阮毋惊，只惊跳舞。走遍江湖跋山过岭，望你来作伴，浪迹天海，四海为家，毋免再惜命。唱歌人客比群龙舞，认真搁打拼，辛苦阮毋惊，只惊跳舞。你热情的掌声。
热情的掌声，热情的掌声。